趁老公吃饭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老公。哎呀，你从哪冒出来了？你整这锅里还有？我不想吃，我这会儿一点都不想吃，我不得劲了呀。咋了？咋不得劲啊？哎呦，肚子不舒服。那刚上厕所，那个昨天晚上的那东西，那金针菇呀，那豆皮啊，那原模原样都拉出来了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消化不好。你这真恶心！我正吃饭呢呀。那也不怪我呀。停！你等我吃完饭中不中？哎呦，我跟你说，我肚子不得劲，你也不知道关心我啊，不知道问我咋回事。你关心等我吃完饭呢？我吃饭，你看又拉出来这，又拉出来那，哎呦！那你吃的啥呀？你现在锅里还有嘞，还倒出来了，吃快整。我不吃，我这消化不好，我再害怕我吃了再原模原样的再拉出来。滚！你给我滚！滚你啊！恶心你！我不说了，中不中？我不吭声了，你吃吧。别再说了。啊，不说了，你吃吧。花真香，哎，花真香。哎呀，你别笑，老公，你弄啥嘞？有那他肚子不舒服呢，我也不想放，关键我憋不住呀。我吃饭了呀，你滚吧！好，你吃吧，我起来走走，活动干啥呀？走，我快走！啊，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吃饭了。不好意思，老公，哎呀，我真不想放，但是我实在是憋不住，老公。你憋住这个，我在吃饭，我饿了，我这一会。我想憋，关键你说你管啥都能管得住，你说放屁这你能管得住吗？啊，我也不想啊，是不是？哎呦，好，你别再放了。啊，好。老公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实在是没憋住，老公。关键我也想憋呀，那这东西都憋不住你啥味儿了。看我嘴型。哟，我昨儿想着站起来走走，他会好点，是不是？谁知道你看他，哎呦，我真服你了。我这多年我没发现你有这毛病，你憋都憋不住吗？真憋不住。哎呦，这是不是拉了？没有，老公。你是不是拉裤头子了？没有。你洗一脚。没有，老公，我没。哎，洗一脚，你别跟人了，这。没有。那扑啦的事情都是喷我碗里了。